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我们内奸的华彩集锦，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第一盘武功王刘琦内。那么刘琦这个武将确实强度是非常高的，而且可玩性也是非常不错，他就是比较害怕乐不思蜀。那么主公用了一个非常讨厌的神曹操啊，那么你作为内奸心里要有一杆明秤，就是你可以往反贼那边偏向一下，但是不要把自己真当反贼啊。谁说他选这个神曹操我们就一定赢不了呢？事在人为啊，人定胜天。而且你一旦在他用主攻你内奸还打赢的情况下，那不是成就感更高吗？那么我们一定要坚持下去啊。那么郭嘉肯定是反贼，那么这个开 A 应该是忠臣，因为神曹操局里面他这个地方收益还是很大的，一血拿七牌，这个果然他是忠臣，而且这个地方他还给那个借郭嘉点了这个傀儡和万箭加雨啊，这下讨厌了。那神曹操可能十八张牌了，就没办法了，闪。那么没事啊，我们待会儿可以屯江的，我们暑假势力，那么人现在还是齐的。好，所以说待会儿的话实在不行咱们可以把这个江把它屯起来。好，那么判一下，果然他这个肯定是反贼。那么如果反贼加上我们应该还是能跟这个主攻方对抗一下，因为神曹操这个武将也是标准意义上前期武将，就是能力前期能力非常高。好，吃个桃，然后就这样啊，屯江，嘿嘿，屯四张牌再说啊。他这个过牌能力比他老爸应该是强很多的啊，刘表，刘表这个屯牌比起他儿子可能还差一筹的。好，那么这个应该是反贼，这个是忠臣，其实主攻方将战力是非常彪悍的啊。借黄盖这种顶级武将，神曹操有十八张牌啊，那么可能反贼顶不住了啊。那么反贼如果人数减少一些，主中方最好再死一个，那样一来就更加方便我们控场。神曹操前期很强，越到后面他能力越弱的啊，哎，你拿牌这个就没有多少拿牌的空间嘛。好，而且这一盘还有一个比较讨厌的地方，就是那个悲迷糊，悲迷糊这个现在也是六个傀儡标记了，这咱们不要救了啊。反贼他们要救就让他们救，这个桃子咱们要发挥它最大的价值嘛。好，这几个开过去，这应该就是神曹操爆发最猛的一波，因为他经过两次归心了嘛。那么这一波牌打到之后，应该他的三板斧抡完，后面他就没有这么强的爆发能力了，因为随着人数越来越减少，你即便拿牌也没那么恐怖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待会儿你看情况，能用牌你就用牌，如果你用不了牌，你就发动技能屯江啊。当然现在郭嘉死了之后，这个只能存三张牌了，这把位将比较少一点。好，那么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如果兵重了的话，一记牌拿不了的啊，这是基本概念的。那个一记牌是在摸牌段拿的，好，这边可以拿，就是六张，嘿嘿，蔡文姬享受一下袁术的待遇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发动技能啊，问计拿过来。好，那么九杀。哎，这个地方漂亮，他刚才把那个傀儡那个标记用掉了，所以他我们现在手上没有傀儡标记，所以说如果我们这有一个傀儡标记，我们还真杀不了他。好，那么过河拆桥，这个地方没必要啊，这张又过一张牌，这个拆如果是过河拆桥，除非陆续很多牌，这个地方我觉得没必要的，你就拆主动放一张牌，然后把牌给他就是了。好，这个地方喝一口酒，空喝一口酒给那个陆逊，然后陆逊再来一波，这一波应该是能把黄盖打残吧。好，杀一刀，没事的，咱们手上这张关键的这张牌我们也存在这里了啊。好，但神曹操上应该还是有货的。嘿，这个都是什么排序啊，你要拆你先拆啊。哎呀，陆逊这个地方开始了啊，陆逊这个地方开始了。好，火攻，但这个他绝对是不敢烧的，毕竟这个场上还是有这个七个人的嘛，他要烧中了的话，那拿六张牌还是很讨厌的啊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神曹操不可怕了，神曹操的话，神曹操就是卖血也比较强，真正说单兵的话没有那么可怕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战斗闪电，哎，漂亮，天时地利人和，这个闪电又帮我们把这个非常讨厌的毒菜给他劈了，因为我们真的要搞，你可能要考虑这个吃菜的问题的。好，这个叫一切问题都帮你解决了，那么已经到这个程度你就一定要打下去了啊，已经打下去了。好，这个地方把它打掉，这个地方神曹操你要卖你就卖啊，卖是拿三张牌的，就三张牌而已，你还翻边的啊，这个和前期是不可同日而语的。杀，那么杀可以啊，他被迷糊的技能防你能防一次啊，他防不了两次的啊。那么接下来的话你就看你过的牌，然后发动技能问计，如果问计过来的牌那个质量高你就用，如果质量不高的话你就继续囤的。
那么现在囤是囤两张，因为只有两个势力了，好拿过来。那么杀一刀，这个地方的话大家看清楚啊，因为我们杀这个贝迷糊他发动了技能，所以说等于说这张牌无效了，所以说我们还是可以发动这个技能囤浆的，两张牌也可以囤的嘛。那么这个地方咱们就占了很大的便宜，要么杀中这个贝迷糊，我杀不中我就囤浆啊，反正咱们可以那个相当于大逼越一波的嘛。好，那么这张的话拿来啊，你那个盾就是一个摆着来的，你手上如果没有牌那个盾高耗时拿来啊，这个不存在那个什么这个盾卡住我们的，你乖乖的给。好，但这段杀不中啊，他这段还可以那个放傀儡的嘛。其实像觉醒之后的这个被迷糊单挑也是非常恶心的，这本来这个就是四星武将加上这个技能，你有的时候跟他打很难打动，如果你没有二次伤害的话。那么这个地方一旦被乐中那怎么样，乐中是别想着发动这些技能的啊，这乐不思蜀确实是我们刘琦最大的敌人。好，那么不急了，现在打到这个程度的话咱们一定要有自信坚持下去的，你看刚才那么困难能不能坚持下去了啊，那么现在这个情况下就慢慢撑呗，反正那个悲迷糊和那个接入去你还能熬一阵子啊，神叨叨暂时也没有什么生命的危险。好，那么我们拿过来然后杀一刀，那么这样没事的啊，我说过了他发动技能咱们这样可以囤浆的啊，所以说咱们大胆的杀他，杀一刀消耗他一下嘛。好，杀一刀，那么火攻一下，怎么你还真少啊，果然他是那个没动，那么神叨叨杀一刀，我们看一下啊，你又杀中，嘿嘿，咱们这个八卦还不错啊，来给一下。那么现在还是需要二次进攻的牌，没有二次进攻的牌打那个被迷糊有点麻烦的啊，那么拿过来，那么顺手牵羊看一下啊，他还是那个比较聪明的啊。好，因为刚才如果他发动技能我们可能直接一个九杀拍过去了啊，当然这个九和这个火杀都是比较关键的牌，哎呦，他摸到铁锁了，真是可恨，这个铁锁但是我们想摸的，然后我们摸到的话直接带飞，这可能是一个最好的一个。好，那么这张陆逊，其实陆逊这张对我们还不错，所以有的时候那个内奸可能不一定就是给你牌，因为反贼不一定给你牌的，因为我们是内奸的嘛。好，果壳拆桥，好，决斗一下，那么五谷丰登漂亮，这些牌拿来了，这些关键牌都是至关重要的啊。好，九杀，那么灌出去啊，嘿嘿，这个的话直接打，然后再来一个，早就准备好了，你那些牌藏不了的，直接来。那么这个叫哇，神叨叨还不卖，我老神叨叨这样卖就拿一张啊，但是这个要跟他打就不怕了啊，咱们再保不齐咱们当个闭月用的可以，让他给强行拿你张牌的，所以说强行一个，你这么想就是一个弱化版的张辽加上一个闭月的啊。好，那么拿牌啊，拿牌，拿来拿来，你只要打不到我们，咱们还可以那个，这个神叨叨也是很坏，他势力就是这个群的势力，他要是别的势力咱们就可以多磨一张牌了，拿来。好，过牌，那么这个里面的话你要杀他的话，一个九杀有点九杀那个有点伤，因为你九杀他的话他还拿两次牌的嘛，最好还是可以考虑一刀一刀的砍的，因为你一刀一刀的砍的话他哪里让他要翻面的嘛。好，但这辆我觉得我们胜利已经很近了，好，这样他打不过我们了，你看我们这是装着来的，你神叨叨单挑里面你就是个白板的，没有什么用的，你最多就是推一个加一码呗，但是咱们有这个负一码了。好，拿来，嘿嘿，你一张牌都存不了的，关键咱们这个温机这个技能就已经是神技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看一下，拿来。好，这个地方，哎，这个地方排序这个注意一点啊，你可以先开这个弯键的嘛，你先开弯键的话等他那个发动，他刚才那一下发动技能他可以拿牌的，不过瑕不掩瑜了，面对这么讨厌的主攻咱们还是把他拿了下，绝对是应该给个好评的。再说这种武将本来就不适合身份局里呢，这个再说一遍啊，神叨叨主视角的素材一律不用啊，不管什么身份的，所以说你要选神叨叨你就不要投稿了，我们也是不可能录用的。好，这一把又是一个非常讨厌的主攻，这两盘都不错啊，就是说告诉大家，不管主攻选多么讨厌的武将，你都有那个信念，你坚持下去啊，就是说有自己的打法嘛。这个之前我也说过，兵书是死的，但人是活的，不要就是说一味照着什么攻略上去打，没有用的，兵书你了然于胸就可以了，战场上还是要靠随机应变的嘛。处世之道以及应变之术，岂可偏执异端，用兵之道皆在于此，随机应变啊，这老三国里面司马懿说的，
分享给大家。好，这个应该是忠臣，这个应该是反贼。那么杀一下，哦，这一家这么打，那身份应该已经跳明了。哎呦，这年头怎么还有人用郭将军当这个反贼呢？郭将军其他身份都不很适合啊，我觉得他最适合他是当内奸，郭槐嘛。郭槐这个后勤能力也是比较高的，其他身份都不是很合适啊。那么这一盘对于我们来说还是压力还是有的。那么来一下，看一下啊，这个让驼子也是有毛病的啊，这给叔叔给他收呗，你还强行这样的，那小心待会儿这个郭槐的话，他说他发挥一下的，你反贼捡缘何了？我再说你一定有把握把这个郭将军收掉吗？好，那么这个地方，好来一下啊。嘿嘿，咱们禅院虞姬啊，在这个模式下面，一旦后期大家都被禅院了，那咱们就是一个无敌一样的存在了，我们可以真的可以为所欲为了。这把可以给他们看到虞姬的厉害，这个武将也是非常考验玩心理和你这个打牌局里面，你一旦用牌让对方感到害怕，你到时候质疑什么牌别人都不敢质疑的。如果那帮愣头青敢质疑你，你用真牌把他蛊惑中，拿你的后天挡过你的，这一旦这个蛊惑中了的话，就算是孙权也不一定打得过虞姬的，这个虞姬的后期能力极其强大的，这个可以告诉大家。像四血的孙权一旦被禅院上，你的虞姬你真的不敢理，谁跟他搞都不一定有上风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不急啊，这一盘的话咱们要慢慢玩的，现在不在禅院上一个嘛，后面还有啊。你看你驼子非要救郭将军对吧，郭将军就要给你一刀，漂亮，嘿嘿。虽然说农夫与蛇的故事这个好像不太合适，但就是这样子的啊，谁让你多管闲事呢。好，无懈可击无懈可击。那么就这样啊，我们不要随便用牌啊，能用咱们就用啊。好，那么这下子的话看你要不要蛊惑一下啊，杀一刀。那么这个人的话，嘿，左慈还帮我们龙隐了一下，如真似幻，扑朔迷离。哎，这个地方有可惜了，那个我们刚才可能是想着这个假蛊惑一下，然后再真那个给他决斗补一下的啊。好，看要不要那个三杀，肯定没有杀的，没事的啊，蛊惑没有蛊惑中，千万不要丧失信心啊，这个本来就是游戏里面的这个很正常的现象的啊。好，杀一刀，你只要到关键时刻把这些人蛊惑中，尤其是这个老妖怪，老妖怪只要蛊惑中了的话，那么到一血的时候他什么技能都没有的，他管你多少化身，你就是一百个化身那是白搭。好，当然这个是那个借咒语，所以说不存在那个什么强中的，而且周瑜对这个华佗某种程度上也，华佗也是克制那个标周瑜的，因为标周瑜的话反正万一是一张红牌，他可以先那个急救的嘛。好，杀一下，那么咱们来一下啊。好，漂亮，哈哈，孙策真的质疑了，那么恭喜你。当然了，实话实说啊，那个激昂啊不是摆设来的，这个四血武将有这种部分几率的这个过牌，这个能力本来就是不弱的啊。当然你毕竟这个被禅院之后，你那个魂资就不复存在了，所以呢这个也是要为你感慨一声的，你这忠臣也够拼的。好，那么现在啊这个都被禅院了啊，所以说没有什么人再敢了，你左慈也不一定敢质疑的，一旦质疑，因为这个质疑这个虞姬跟老虞姬完全不一样，老虞姬质疑错了留着一点体力，质疑中了的话摸一张牌，你这个质疑对了没有任何的收益，最后让这张牌无效的啊。但是你一旦错了的话，那就后果就很严重了。好，没事的啊，这样的话咱们慢慢控，现在他们都被缠冤了嘛，那待会儿咱们可以肆无忌惮的来发挥了啊。好，杀一刀，那么这个呢咱们就不要了啊，因为这个地方你如果真的要蛊惑的话，可能到左次敢质疑，你刚才就没有动了嘛，所以说那个好，杀一刀可以，但这个呢杀一刀，因为现在人比较少，就是这样引诱那个左慈上当了，就剩左慈还没有被缠冤了嘛。好，那么左慈其实论化身还是很强力的，有这个诸葛的化身了。好，咱们哎这个呢可以，咱们的这就是心理战啊，告诉对方没有闪，我们要不要搞一下，等你来九杀。好，那个嘿，这个地方有点拼啊，这个地方的话再来一个桃，嘿，这个地方我们刚才其实这一下有点拼啊，刚才那一下啊，因为那个我们打到这个状态，我们可能是当时是想就是说用一张牌然后引诱那个左慈上钩的，那左慈没有，那么没事了啊，咱们再等机会啊，其实那几下要闪也可以闪一下的感觉啊，或者你直接用个闪来蛊惑的嘛。
现在就是想办法让那个老妖怪上钩啊，怎样逮住这个狡猾的狐狸啊，就看你的了。好，闪。那么要不然他再来，再来了我们再闪一下，可能他的种子就会质疑了。好，那么刚才不是林总故意养肥我吗？林总他要那个马车发挥，他必须要把这个马车给出去，但他这个时候不能给主中方的嘛。现在主中方就是要置林总于死地的啊。那么孙策已经没有什么大的这个威胁了啊。好，这个让看一下杀一道，我们要不来一下啊，看一下。嘿，左慈又是没有上钩，可恨呢。我们家就是等这个机会的，就等这个机会的啊，等这个机会。好，给他。哎，是的啊，给他一下，让他那个，因为现在这主攻方还是有点强势的嘛，而这个老妖怪本来就很讨厌，所以他还是会那个帮下我们，可以。当然你要注意啊，林统已经被缠冤了啊，林统如果要是到一线的时候就没有技能了。那么左慈现在化身救诸葛和关平有用，还行吧。我们看一下顺手牵羊，那么再来一下啊，漂亮，哈哈，两个顺手终于把左慈骗到了啊。我们两个顺手啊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终于进入了传说的状态了啊！现在他们都被缠冤了，那我们是想怎么玩就怎么玩了，因为他们没有机会质疑了。哎，其实这个怎么说嘞？真的是左慈主的这个能力的，大家看到没有？他化身稍微多了之后，就刷了这样的好使化身出来，现四是非常厉害的啊。那么当然来说的话，他要是更可怕，化出这个华佗这个化身，那就有点讨厌了啊。真是没办法，所以说左慈主确实对内奸有些不太友好，但是这量不去啊，咱们发动技能的，我们想怎么用怎么用啊。九杀，嘿，漂亮，没事的，你救回来一血，不存在那么觉醒了啊，哥们儿，你那个禅院嘛，禅院神技啊。那么待会儿我们甚至都可以随便开 A 了，看他这个地方，哎，其实刚才那家可以，哎呦，我觉得刚才可以，好，这救一下，可以。我刚才想说是不是可以开个无歇这样子，那么我们随便用一张废牌，我们就可以救的啊。嘿嘿，我们看一下哦，这个地方的话被劈了，很好。那么这样打左慈我们不惧的啊，左慈你被缠冤了，你只要画不出来画图，我们绝不惧你啊。普攻一下，那么想怎么样？你还想空城？你空城我们直接开南蛮啊，可以开 A 了，直接开 A 对，哎，漂亮，好，现在一血了，左慈没用了啊，没用了。哎，这刚才那俩可以杀一下的，我们看一下，刚才那俩其实可以直接杀的，他没有空城，哎，赢了，赢了，直接开一个 A， 这俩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你就算是躲过去之后，你那个是假的，假空城的，没有任何用处的，禅院嘛，禅院神技。所以说进入了老头这个节奏，老头真的可以为所欲为的，我想怎么蛊惑就怎么蛊惑，这用起来到那个时候比那个什么荀攸的也爽得多啊。所以说你看这个老妖怪，即便你刷出来神话声又怎么样，只要咱们能坚持下去啊，咱们就会有自己的收获的。也希望这两盘内奸都给大家一种鼓励，就是不管主攻怎么过分，咱们那个自己都要有自己的这个坚持啊。我们内奸输了一点都不丢人，但是我们内奸赢了那得多骄傲。好，看一下啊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他应该这个是反贼啊，他没有杀这个魏蔡的嘛。当然对于内奸我还是坚持我的观点，咱们不坑内但也不要宠内啊，有的时候也走一个极端，就是把内奸太宠了，这个也没有必要，就是说正常打呗，不坑你但也不宠你的啊，凭忍着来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忠臣，那么嘿，这个是正牌的夫妻配的啊，正牌的夫妻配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看一下，哎，这个结不结没有结因，但估计他觉得跟这个刘备结，刘备也是不是现在血量还比较多嘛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这个地方我们有这个方天，看到没有，逮出来机会打一个方天三杀的。好，铁狗撩，这个是忠臣，那么无意是反贼了，无意是反贼，那么杀一刀。好，看一下无意怎么动啊，无意的话用牌，如果无意那个足够分到全场，你就可以直接两个目标，而且防具无效的啊，所以说他如果要揍那个，看看他够不够。好，那这边如果揍那个李典，李典那个八卦阵是没有任何用处的。好，当然这个有的时候也有不好的，因为万一火杀别人藤甲的时候，这个就有点讨厌了。所以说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当然知道你是内奸，你内奸的话不一定要把这一派全部打出去的啊，因为你要忠臣你可以想办法，因为诸葛恪也是比较容易打出这种方天三杀的嘛。当然你当内奸你就不需要一定要那个把他全部打通。好，砸一下，可能能收一个人头。
那么杀一刀可以啊。当然刚才那一下赌五蔡文姬，我倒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，因为他们反贼这么多牌，应该桃子还是有的，你估计是搞不死他，而你自己的血量被压下来，可能你那个就存不了牌了嘛。内奸三血内奸的这个问题就是存不了他这么多牌，那不像那个第一盘那个刘琦，那刘琦过不了很大的。好，那么虎虎风筝，哎，这地方的话，这个黄盖搞什么？拿那个红沙呀，然后那个把乐不思蜀留给那个鲁芝拿嘛？哎，这他出去没看到红沙，这都什么眼神？这么大的红沙没有看到？好，啥？那质量可以啊，鲁芝可以强行多出一张啥的。好，那么鲁芝强行过牌，然后给队友过下牌，他这个量队友一旦刷起来牌，这个收益还是比较高的。好，给过去，乐不思蜀，身体要紧。好，当然这个地方孙兆江也是有问题，干嘛跟我们结姻嘞？跟那个，当然这样他也没办法，他那里跟你可以跟那个刘备结姻的。当然这地方也不能说什么，毕竟那个我们和这个李典都可以当内奸的。好，因为我们开局的时候那个也算比较拼打这个反贼了嘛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无懈可击一下。那么胖爹，哎呦，真的给过来了，这个李典也是防着点嘛。其实这个时候因为死了一个反贼，你如果是忠臣，这个刚才孙正江那一下情有可原，那这一下觉得不太应该的，马车密也应该给那个主公的嘛。因为你看你自己是忠臣啊，你看孙尚香这一个这么拼的样子，他也不像内奸，那你这个你干嘛不把这个牌给那个，你这个牌不很可能给补回这个内奸。我就说过了，你不坑内的，你不要蠢内的啊。好，那么杀一刀，孙尚香估计活不了了，后面还有黄盖的，救了也是白救的。好，打掉。那么内奸是初步这个拥有这样的一个这个能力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现在黄盖也是那个有点残血。那么看一下李典这里能不能再对这些反贼输出一波啊？那么顺手牵羊。咱们还是等机会，看看有没有机会能够方天一波。方天还是我们这个诸葛恪非常重要的武器的，然后不死的再补一下毒武的。当然现在这个毒武改过之后被削弱了，这个也是诸葛恪非常讨厌的。以前只要你够得到他，你这个用武器砸的，现在是不可以了，现在不可以用武器砸，这个就没办法了。好，然后方天，嘿，这个等这个机会的啊。好，那么闪，然后这里面的话，哎呦，这个地方有点拼呐、啊，直接砸黄盖。哎呦，还好来了个桃子，这一下感觉有点拼了一点，因为你这样一旦砸死了之后，你没有那个桃子，你存不了牌的。这地方的话，当然那个时候也很难，就是做出那个，也不一定这个就是错的，只不过就这样，这个如果没有桃子，你存不了牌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当然那下他砸死他也有他的好处的，那么现在局势简化了嘛。现在的话，因为这个魏菜啊，能力还是有的。当然魏菜可能这个时候优先还是考虑削主公帮，他打我们那间没意思，他打我们那间反而是帮那个主公帮打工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拆，我们看一下这段。当然我们是希望闪电把他们俩劈死啊，但是怎么说嘞，世事难料，不可能总是如我们意的，如我们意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，哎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哎呦，可把主公给劈了，这个，哎，没事的，把主公劈了，劈不死他就行了。这闪电最终还是没有达到我们最理想，就把他们俩劈了嘛。好，他们打掉。那么你还别说哦，以现在这个魏菜这个状态啊，你要一般的进攻打他还是很吃力的啊，他是一身神装的嘛，这时候可能这毒武可能还能起到作用了啊。好，看一下无懈可击，这藤甲咱们可能要留着的。那么无懈可击，漂亮。那么无中生有，我们看一下啊，硬要将你赶尽杀绝，砸一下。但这个时候这么砸，这个有点拼，这一下有点拼，因为那个你现在没有闪哦。当然不管怎么说，咱们还有这个傲财神技啊，虽然说很多人傲财是观赏技，但也不一定那个什么时候都是观赏技的嘛，那要看人来的。好，那么杀一刀，
刘备这个时候强势托管啊，那么这个时候那个黑漂亮魏三就直接揍他了，很好。那么咱们的决斗，好，漂亮，杀。咱们知道直接来了啊，传我将令，不得后退，杀。然后打一下，最后这一下还是不错的啊。那个方天来一下，然后你看这边这个主公他也托管了，那他打不过我们的，因为这个武将是非常非常克制刘备的。刘备只要把牌给我们，所以这块刘备不仅死，而且死得很窝囊，而且很丢人的，以这种一种方式，连坚持到底的精神都没有。而且这个也不是他送的，他就是回来才打不过我们的，绝对打不过我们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看一下第四盘这个吕蒙内奸控场。那么这几盘都是比较主流的内奸啊，就是说这些武将的话，那个都是不算是那种回合内高爆的武将，但是都有这个能力的，都是能拖到后期的这样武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盘啊，这一盘的话，这个诸葛恪，哎，上一盘诸葛恪是这个内奸，这一盘诸葛恪是这个主攻啊，来看一下啊。哎，这一下这个，哎，他们这是什么鬼？怎么都不打呀？那么郭皇后无中生有，咱们看一下，借刀杀人。那么借主公的刀肯定不是好人啊，反贼。乐不思蜀一下。那么蔡文姬，看一下蔡文姬的身份啊。哦，这个这是我自己的一个不好的习惯，有的时候把鼠标放在那个人的上面，就一直放在上面了。好，这个也是反贼。那么吕蒙可能这个思路就跟那个其他的不太一样了，咱们要蓄力待时，不争首功的，而且我们是要把拖囤点牌，因为囤点牌的话，咱们可以那个快速觉醒的，觉醒之后不管什么攻心还是有这个能力的啊。好，看一下哦，这个郭皇后，但是这个地方非常遗憾的是蔡文姬挂下加一码，嘿嘿。哦，这个他是忠臣啊，他是反贼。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砸一下，那么诸葛恪你强行要砸吗？不过砸砸不死的，因为他是这个老太吴老太太在的。那么九杀，哎，漂亮，开始了啊。那么朱志，你不是小核心吗？但是我们这个陆逊表示，嘿嘿，收拾你了。陆神将开始发挥了，毕竟是当年最老牌的神将了嘛。好，杀。那朱志刚才愣了一下，表示我刚才还满血，怎么现在被打成这个样子了？好，这没办法，哎呦，可怜的朱志啊。那么朱志，哎，朱志居然没有桃子啊。那么看一下，哦，诸葛恪救了。好，那么看一下，哦，这个是忠臣。哎，这个地方陆逊刚才可以过架牌，刚才那一下倒是可以过架牌的。因为郭嘉，因为刚才那个吴太没有发动技能救他嘛，那么人应该是够了。也就是说，你刚才那下可以过架牌，反正那下拆着连弩的嘛。好，铁索连环。那么顺手牵羊。那么郭皇后这样没用，郭皇后毕竟卖两次啊才行啊。好，那么打一下，那么朱志是不是完了？朱志这种武将早死对我们来说也是好事的，毕竟他这个武将的话，总是给队友补给还是非常讨厌的。好，那么嘿，这个人还真敢来啊，可以啊，嘿，人家肯定给你找到一个那个。好，哎，这个地方他居然那个矫诏了一个郭皇后，展示了一张那个铁索连环，这是什么鬼啊？他不是那个郭嘉不是忠臣吗？那为什么不直接找到他一个闪嘞？这看来对郭皇后技能不熟悉。郭皇后如果要是矫诏自己的敌人，旁边郭皇后是你的敌人，你直接矫诏一个闪就可以了。好，火攻也那么可以啊。你刚才还来一个那个铁锁对吧，绑起来就给帮了下我们了。好，那么烧。这个地方有点运气啊，确实这个看来是不太熟悉啊。好，那么来。那么关键这些人手上存的牌都是闪啊，又不是那个非基本牌，所以说即便有一个吴老太太也救不了你们。好，那么你接你的币下去啊，后面就交给我们了。那么这下子的话应该死了吧，咱们还有南蛮的，咱们还有南蛮的。好，再来一个南蛮入侵。吕蒙就是啊，前期不鸣则已啊，一鸣惊人呢。好，士别三日当刮目相看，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，应该是楚庄王的故事吧。好，
好，那么刚才那一桌被虽然我们发挥这么大的这个输出，但是我们还没有杀过，所以我们这些牌还不用丢的。那么这一堆牌我们是肯定能保证自己毫发无伤了，他们肯定伤不了我们的。好，除非那个诸葛哥你丧尽兵狂这边来砸我们。看一下决斗，哦，这里面的话黑头有点大了，居然敢砸那个陆逊，小心砸脚啊！闪，你看砸一砸，我真的砸了，嘿，结果没想到这个陆逊人品顶住了啊！好，那么希望这个诸葛哥不要这么死了啊！好，因为咱们有这些牌嘛，属性九杀都在了啊。那么我们看一下啊。要不要那个直接是看一下，对，直接可以看一下，我有点忘了，对，我们看一下他的牌的，对，我们还有个攻心神技的，就刚才我们觉醒那一波之后，不仅咱们可以存牌，咱们可以攻心的，正好看一下你的牌，哎，你说没有闪的，老老实实把你打掉了啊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和诸葛哥打，只要咱们血量不会压下来，他的血量不剩下，他存不了牌，他砸不了我们的。好，咱们丢啊，就这样。那么后面咱们就可以开快点了，后面啊，后面的话活捉他。那么而且咱们还有这个攻心这个技能的嘛，攻心如果砸没事了，咱们有桃子的，有桃子。好，看一下，好，手上是一个那个闪啥，那么闪，那么看一下，没事，咱们有桃子，嘿，就这个八卦不是很给力啊。好，看一下啊，咱这个牌你就将来都知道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顺手牵羊，无懈可击，拿来。好，看一下，是一个九一个牌。那么待会儿找到一个机会，一波把它打掉，他估计是这个思路的啊。好，咱们现在也可以稍微存一下牌的嘛。好，哎呦，这个地方有点小小的危险的，因为那个他如果砸你的话，你也很麻烦的。所以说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个闪。好，果核拆掉，把拆掉，然后好，哎，这个地方可以，它没有距离的话，那就等于说把这个桃子每次卡它的牌的，我们可能这个时候就是等一个连弩或者更多的进攻牌，那么这样子的话，等于说诸葛哥动不了你的，你看他每回只能摸一张牌，你这个倒是极其破坏他的这个牌的这个顺序的。好，无中生有，哎，这个让你无器就破坏了吗？当然说你有三个桃子，也完全不给他砸了，你要砸你就砸，再来啊，砸，那么咱们大把桃子的，好。那么我们看一下啊，五谷丰的，哦，来了连弩，那就不用打了。其实他打的还是比较稳妥，他如果要是那个刚才到也跟到咱这波直接进攻了。好，就是把他打掉了啊。哎，韬光养晦，谋定而动，这个台词不错啊，韬光养晦，谋定而动。想当年汉帝国不也是谋定而动接近70年才对匈奴进行全面反击吗？那么当年的时候那个还是没有那么快速的和匈奴决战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一盘又是个妖怪主，他这把主公选了一个不想玩主，你就用个左慈，你不想玩那个你选就选呗，你这个话说来还得吓唬人的，那么吓唬不了我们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把是这个刘晨那间，那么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一把的话左慈，哎，左慈，哦，这个周瑜啊，看错了啊，这个是周瑜不是左慈。好，那么周瑜跳了一个大忠臣，咱们的话对先这样啊，内奸这个肯定开局不需要那么拼的嘛。那么顺手先看一下，顺一下我们这个马子，看打好，这赵云是反贼，赵云这个位置相当远了，也幸亏了这个负一马，不然没有负一马你还够不到人的。好，那么无懈可击，我们看一下拿一下。那么这个地方陆逊是忠臣啊，他左主公不是有这个那个藤甲吗？这张开他明显是要杀伤这个，来看一下啊，哎，这个地方孙尚香，哎呦可惜，他这个张一定很懊恼，他如果要是那个吴香香就可以刷了。好，那么这张拼一下，不过有藤甲啊，所以说那个这也是比较克制那个二爷的。好，九杀，嘿，他是忠臣，这个陆逊也是瞎，还以为他是反，还以为他是忠臣呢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这一下的话给牌，哎呦，这个真有点讨厌，这开局老妖怪就化身出来一个我们可能最不愿意看到的。
那对于我们来说压力极大，因为一旦进入单挑，他那个无言基本上说把我们的技能彻底废掉了。但即便如此，你看我们主视角没有学一般的玩家，要么托管，要么就直接当反贼打吧，打完下一轮，没有这样做的。这种精神就是我们值得推崇的。你遇到逆境，你要坚持下去嘛，对不对？三国杀这个游戏也伴随我们玩这么长时间，我觉得我们不管什么逆境，咱们坚持下去，这种游戏才有意义的。这个做视频也是一样，我如果总是放那些欧皇清场，大家可能也看腻了。我相信大家更愿意看的还是那种精彩的配合，或者是这种逆风，咱们顶坚持下去的这样的一些局才大家喜欢的。当然，这种局怎么说呢，也是需要筛选的，也需要等待的。就是说，我会坚持给大家更新视频，但是如果需要有好视频的话，可能需要大家等待一下的啊。就是有好视频，我肯定会第一时间给大家更。比方说，我们这一期的月 top 十的那个 top 一，我觉得是非常精彩的，就是也希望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就是我们上个月那个七月的 top 十第一则，就是最后就是排名第一的那个，非常非常精彩啊。好，我们回到这一局啊。那么现在来说的话，死了一个忠臣，我们可以考虑收一下反贼的人头，然后把我们的状态先养一养的，好，决斗一下。哎，这个地方初生牛犊不怕虎啊！拿这个关羽二爷爷啊，二爷爷，我刘备嘛，是我们的爷爷嘛，他是我们刘备大夫的二爷爷的。这把不错啊，结果二爷爷就离开了。二爷爷表示，你这小孙子不错啊，给力，好。那么因为主公是老妖怪啊，所以说反贼也很忌的，反贼不到胜券在握，他也不会敢来推你，轻易推你的。老妖怪如果因为他们最后打老妖怪，一旦化身出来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很牛的化身，好这样砸一架，你看看他现在刷两个化身，你看看他能化身出什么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这一刀还是值得好评的，因为把他血量压下来的，他毕竟不能给自己举剑嘛，所以他自己不能回血啊。他的血量如果一直在，也是非常非常麻烦的事情。最好把他血量压到一到两血，可能是最好的。他现在有无言这个技能，一般人也是破不了他的。好，咱们继续等机会啊，继续等机会，解刀杀人。那么借你刀一用啊，我们就要用这个刀的，嘿嘿，铁锁连环。那么杀。不死咱们补过去啊。哎，你们还真敢救啊，救了没用的啊，成败在此一举。嘿，这台词都没有读对啊，拿来吧，无中生有，顺手牵羊。那么嘿，这个地方这个铁锁我觉得可以留一下的啊，因为你杀已经有了嘛，这个辆铁锁可以留一下的，你这个时候不一定马上要锁，但是你可以留在手上的嘛。用铁锁这种牌，你万一待会儿你摸到一个九呢，对不对，你就可以迅速把他们全部打掉了嘛。这段陆逊反贼那边打的也是有问题，这段那你还不直接入推主，从反贼的角度说没必要整个打忠臣的，你这样主公刚才是没有牌的嘛，你直接杀一刀嘛，那杀一刀之后他就一血了啊，那你们两个到时候过来，万一过上一个什么牌，他有这个藤甲，万一把他打死了呢，你这个时候打忠臣不是正好是帮我们的内奸了吗，你反贼心里也要有一杆名称啊。这个这样那个没用的啊，烧吧烧吧，随便烧烧。这赵云也是浪费一个火攻干什么呢，他可能是刚火攻之后才回想起来的吧，真的没必要啊。你这个时候跟国战的时候还不一样，身份局里面刺刀见红，你这个时候挑战那个灭迹拿不挑战那个无言，那真的是自己挑二了啊。好，过河拆桥。那么我们看一下啊，那么杀。好，成败在此一举，这都不怂了，直接再来。那么这个赵云不行啊，这都摸不到杀和闪，嘿嘿，漂亮，怼掉了啊。那么不管怎么说啊，这个主公左慈有这个化身还是非常讨厌的，非常非常讨厌的。咱们作为这个小内，我们一定心里有一杆秤的，现在我们不希望他的血量撑起来。好，没事的啊。那么无中生有，我们看一下万箭齐发。好，那么看一下，那么周瑜南蛮入侵，那么直接来了啊，直接一波。那么九杀，那么应该是死了吧。好，那么挂起这个量继续杀。好，那么咱们的话把他那个藤甲，哎呦可惜，哎，这个量不错，来了一个这个属性杀，那么运气还不错，运气还不错，来了个属性杀。刚刚他手上是一个无懈啊，很讨厌。那么这时候跟老妖怪的话，咱们一定要坚那个，只能这样子。咱们那个这时候是不是属性杀一定要留着，
他当然到现在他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化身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人的话，火杀，哎，这个人可以，因为他刚才丢了一个闪，他可手上他也可能手上留了一个九的，没想到真的留了一个闪的。好的，咱们这个地方足够多了，足够多了，这个属性杀了，那么他应该运气没有那么好吧。好，杀，漂亮，怼中了啊。那么经过艰苦的战斗，咱们终于把老妖怪给我打掉了啊，给一个好评，而且他有这个这么克制我的化身的，就应该这样，咱们就要坚持下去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把左慈神化身逆袭，那么老妖怪被虐了好几盘，这一盘他终于成为那个主角了。那么今天也因为前几天那个素材比较短，然后呢那个可能也出现了一些质量的问题，所以今天就给大家多放几盘，我们来一个内奸大放送啊。今天的量是非常非常多的，也希望大家一次看看够。那么今天更新完之后我就休息一到两天，然后我再把国蓝大放送给大家来补起来的，希望大家能够稍微那个见谅一下。同时我还要把时间放到那个三国杀霸业里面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那么这一盘的话咱们是内奸哦，这个大师是忠臣。其实啊，实话实说，大师给刘禅当忠臣非常强力的，放权两轮。那么、哦、开 A， 那么后面就是反贼四连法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看一下啊，泪洒梨花钱。那么看一下这个甄姬，他要不要对这个荀攸进行大范围的攻击的？大范围的攻击，火攻。那么黑这个地方有点讨厌的啊，这一下的话，黑入风筝。好，当然我们有我们的神化人，他们都是神将，但我们有一个特别神的化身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？这里的啊，嘿嘿，早就准备好了。你认为反贼万一打败优势，以为赢定了，咱们突然抛出来一个啊，而且比较理想的状态是，万一小胖子放权给我们，可以先避约一下，摸多摸一些牌。然后嘞，咱们再来，好，这段可以，因为我们打得很中，说不定那小胖子可能还愿意放权我们，因为我们有这个离间这个技能的嘛。好，因为像貂蝉这种武将给这个刘禅当忠臣也是满分的，这个忠臣非常非常强力的。那离间两轮反贼根本顶不住的啊，这个伤害爆表一样的。好，那么好，这个乐中了，那么咱们继续杀伤反贼，因为反贼这边有个驼子的，所以说必须打击反贼了。好，离一下杀，那么槟榔寸断，乐不思蜀。好，咱们就用这个，用什么都一样啊。好，那么看一下这个鲁肃要不要撸一下，好，撸一下牌，那么也还行啊，虽然说多只多一张牌，但是咱们可以那个待会儿有袁绍这个化身的。那么看一下我们的二张，好，二张被乐中了啊，咱大师不就活不了了，他可能要发这个牌的嘛，杀，真的没有了，没事，那么大师死了之后的话，小胖子必须依靠我们的力量才能打击反贼啊，但是我们之前那些化身他们不知道我们有这么厉害的化身呢。好，小胖子应该会放权给我们，他这个时候反贼人还比较多的嘛，那么机会来了啊，嘿嘿，你们这些反贼受死啊，就用闭月啊，记住啊，这段是我们是多用的混合。好，咱们可以对过一个，然后再把大招亮出来的。好，我们这反贼受死了，哈哈，无有办法，嘿嘿，让你们完蛋了啊！来，准备放箭。所以说这个时候突然掏出来一个，这个杀伤就很惊人了。好，那么咱们还是这段小胖子血最多，所以说小胖子根本不会伤到小胖子，就啊，反正总会死人的，就不行，这个一个还不死，而且这只要死一个就多米诺骨牌了。好，那么咱们直接那个来，好逃，然后咱们直接放啊，直接放，那么直接打，然后看一下孙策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直接那个，哎，这个仗没必要，这仗直接哦，但这仗也行，这仗这样打可以啊，为什么呢？防最坏的情况，如果你开 A 的话，万一那个小胖子救了他，让小胖子自己死，那么最终还是反贼赢的，这种情况是有可能出现的，所以主持长你这么打的话没有问题，既然这个跟熟人打是没有什么，如果路人局里面这个确实可以防一手，这个主公强制撕票，他有逃脱，他强行救反贼让他自己死的，所以说这个就不给他留下任何的机会，就是说我直接杀反贼，你要救你救，你救完之后我再开的。
好，当然这种行为是绝对绝对不提倡的，没必要做人这么这样子的，我就不用那些形容词来形容了，这样确实有点不太应该的，如果真的发生这种情况的话。好，那么最后一盘我们就欣赏一下巨兽了啊，这一盘最后一盘这个巨兽还是好评的，九杀。那么哎，蔡夫人这个地方那个没有装备啊。好，这个周瑜是忠臣，好杀。但这个地方呢，哎，这个人周瑜，我不周瑜，周瑜这么两句没必要九杀了，你不看了牌了吗？我这是那个借周瑜是可以存牌的。好，像借周瑜的话，虽然可以存牌，但是他这个强中这个就没有这个福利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。那么这个应该也是反贼，反贼，反贼，看一下啊。那么吕布杀，吕布是忠臣。那么不关你们的事了啊，后面是交给我们了，因为这里的主角只能是我们的嘛。好，巨兽玩巨兽，其实说容易也容易，说难。哎，这个地方他敢出，这个你也是作啊，明的一个局古丁刀你还出，哎。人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，真的。这地方的话，那个明的这个武林刀啊，所以说这一盘也是天时地利人和吧。反贼这个也是作的，好，直接，当然进入节奏了啊，那就是那个尔等受死的节奏了啊。后面我们要开快点了，因为给大家录了差不多46分钟了嘛。啊，没事的啊，既然那个今天放一期那个内奸大放纵，就给大家一次看个够嘛。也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坚那个支持和喜欢我们的节目的，就是说每天能够看到给大家更新精彩的视频，对自己也是个巨大的成就的。好，那么咱们来，好，那么这个应该没问题，这么多牌了，打你一个这个毫无压力了。本来这个巨兽单挑就很强，蔡夫人单挑，咱们有这个丈八也不存在这种被你卡住的这个问题了。好，也是非常漂亮的一波啊，把这个他们都给打掉了。那么今天精彩的内奸大放纵就给大家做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